度啊？上我们百度宣传册。太快了，拉这个距离太快，慢慢的拉这个什么，再走。你上那边，你上那边，我拍个照片。你上那边，你俩上那边，我拍个照片。你上那边，上这边，上这边来，上这边来，这边去。这样子我这边看，这样，那么不要走超人是吗？没事，你就站着就行，不要紧。把端起来，端起来，端起来，放上面。